Goodbye, my love， 我的爱人，再见。要说国家队有多恐怖，人间真男人屠洪刚在某节目上突然被 Q 唱歌，一首再见我的爱人开口即跪，而在节目中他更是一口气清唱了三首成名曲，没错，都是那些随便一首都能让翻唱泪够呛的歌。我站在烈烈风中，恨不能荡尽绵绵心痛，望苍天四方运动，剑在手，问天下谁是英雄。救命，咱就是说这股子硬气，一巴掌都能呼死八个啾咪了吧。可这话又说回来，当这些大佬即兴演唱，这伴奏多少有点多余了啊。五环马清风前，一共掌声没找到调，怕你飞远去，怕你离我而去，更怕你永远停留在这里。依然记得从你期待高口中说出再见，坚决如铁，混乱中有种烈日灼身的错觉的地平线。我的心太乱，要一些空白，你若是明白，让我暂时的离开。我的心太乱，不敢再谈更多爱，想哭的你却怎么哭也哭不出来。都说歌手在外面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不然歌迷是不会放过任何一个点歌机会的。这不，谭晶就被现场点了一首《九儿》，虽说只有四句歌词，但谁不知道这歌曲难度呢？可看咱大魔王轻松的样子，差点让屏幕外的我又自信的拿起了麦呀。还有这拥有帝王之声的韩磊，当着原作者黄国伦的面翻唱《味道》，随便一开口，丝毫让人想不起这竟是一首情歌啊！我非常好奇，你把我的歌改成什么样子？项链里的笑，项链里的外套，想念你白色袜子和你身上的味道。我项链里的吻和你手指淡淡烟草味道。